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汇利资本澳元总结，我是辛博。截止到周五下午4点，澳元本周的涨幅为406点，约为0.55%，现在的报价是0.74305。归功于低于预期的美国 CPI 和零售业销售月率，澳元在上周五晚间的时候呢，突破了之前的阻力点0.73915，开始了上周说到的短期反弹。本周呢，基本面的信息不是很多，但市场被美国不稳定的政治因素所影响，产生了一度的大幅度的美元抛售。周一，澳元持续了上周的上升动量，在亚洲盘期间呢，一度上升了约有500点。中国的制造业产量月率虽然低于预期的7%，作为澳洲最大的合作伙伴，失望的数据并没有打压住澳元要攀升的节奏。在美盘期间，由于市场对于美联储6月加息的可能性一度增加，将澳元的涨势才打压住。周二，澳洲发布了5月货币政策会议纪要，纪要的内容呢与之前相同，没有任何的惊喜。美国晚间发布了建筑许可月率，低于预期的127万户，实际为123万户。周三没有重大的市场信息，但当天美联储6月加息的可能性一度增至80%，让澳元产生了极大的下行压力。随后在美盘期间，由于特朗普泄密的问题的丑闻，市场的反应非常激烈，让加息的可能性呢降至为63%，驱动了市场新一轮的大幅度抛售。澳元虽然上升，但在0.7473的位置依然受阻。周四，澳洲就业变化和失业率都好于预期，就业变化预期为4500人次，实际为37400人次。失业率呢也从5.9%降至5.7%。好于预期的信息也将澳元推至2周内的最高点。美国方面，首次申请失业金的人数好于预期的24万人，实际为23万2000人。美联储当天表示，政局的不稳定不会影响美联储加息的脚步，6月的加息的可能性呢也随之增加至73.8%。在技术方面呢，澳元新的阻力点为0.7434和0.74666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在0.7434这点紧贴这轮回调的发布23.6%的位置，和大趋势呢发布的50%的位置。上周的阻力点在0.73915已经变为本周的支撑点，回调的趋势50%的发布的位在50%发布的位置。这一轮短线反弹很有可能已经完成，如果价格呢跌破了支撑点0.73915，澳元被做空的可能性会变得更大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如果您需要了解更多的外汇信息，请访问我们的网站 philipcapital.com.au。